这水怎么一冷一暖的呀？哎，确实哎，西西，西西。你看见西西了吗？他刚还跟我在一块，突然消失了。会不会是去游泳的呀？这水才跟我7倍呢！不好，你前面的海水是不是黑色的呀？你怎么知道呀？而且这水还一冷一暖的。你赶紧回岸边，前面是悬崖，救生员！还好你在的区域是红环旗，要是红旗你就完蛋了。我再也不敢随便下水了。下次记得看好旗帜的颜色。哎，怎么水突然退潮了呀？还有好多海鸥呀！不好，海水迅速退潮，海鸥飞逃，是有海象来了，快跑！